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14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认知。伫今仔早起，有一台反向冷轻战机驶入去大海，好加在这个飞行官顺利弹出来逃生，人目前是正平安。伫桃园杨梅的家乐福物流中心，今仔早起发生火灾，这乌烟伫几公里外人看到，政府也依照空污法该罚钱。罗西亚拍乌克兰到达进行第4轮的时薪谈判，而且罗西亚军队封锁着黑海，要切断因的海上贸易。讲到空军，搁再发生这战机摔落海的事故咯。新竹空军基地有一台反向2000战机，今仔早起10点外的时阵，对台东的志航基地起飞执行训练任务。却通报讲，这战机有故样被飞倒转去。飞行官说，伫咧11点26分左右启动这个逃生的单声，落尾乌英直升机也找到这位飞行官，目前是无生命危险。空军也证实讲，反向2000战机确实是有出问题，共款形体战机也会全部做检查。来强调，这位飞行官随时应变顺利逃生是上介好的示范。救护车甲患者载来台东马街病院，倒伫软桥顶悬的是暴落海反向2000战机的飞官中校魏仲凯。到送到病院的时阵，伊要载人，经过各项的检查，目前开后的情形是无啥物大问题。不过伫咧吊挂甲救起来的时阵，那像是啉到海水小可砸到。至少会观察48到72小时左右。对，因为主要是担心肺部会有后续的影响，因为主要是海水啦，海水可能会甚至一些高渗透压啊，或是一些里面有可能一些微生物、细菌的。一名飞行员于台湾时间早上11点25分跳伞。新竹空军基地反向2000，14早起10点08分，为台东志航基地起飞，执行例行的战训任务。伫咧空袭通报机械故障，要飞转来，煞伫咧11点26分，伫咧志航基地南平10海里的所在，讲要大厦跳伞。空军接到通报了后，随派乌鹰直升机去现场救援。在海域内搜寻幻象2000。台东海巡队是为成功港紧急出勤，开始伫咧海边敲找，加在伫咧12点06分，乌鹰直升机甲人救起来，送去病院观察。空军证实，这个是因为反向战机机械故障，天气的状况有符合训练的标准。迄当阵飞行的高度差不多2000尺，会当跳伞。魏仲凯通报了后，就随跳伞逃生。空军讲，伊面对危机的判断是值得肯定的。建议的跳伞高度就是在2000尺以上，所以他在跳伞的时机完全把握是正确的。决心下达也是值得我们肯定的。充分准备的情况之下，完成跳伞的动作。有风声反向2000暴落海进前，是咧做驱离中国军机的任务。因若空军是回回讲，伊是咧做战训合一的任务，嘛宣布针对反向 M2005型的机型，会先全面停飞执行天安特检。幻象机对现在的整体妥善率的供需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外界烦恼讲，反向2000若是停飞，恐惊会影响空防警戒任务。针对这点，空军回应讲，空军的兵力是统一指挥，集中利用。原本反向2000负责警戒任务，会暂时交予 IDF 甲 F16来负责，有法度来应对中国军方的威胁。记者综合报道。那今日早起有一台反向2000战机摔落海，伫台南的空军基地也有一台 IDF 经国号早起训练线要扣落来时阵，这链仔放落来无顺利，两边链仔的压力无够，害战机卡伫咧跑道顶头。因为轮刹器的故障，落地之后，轮刹器的故障造成两个主人有瘪气的情况，但是目前故障都已经排除了。那个这样的故障并不会影响到那个飞机本身的妥善率，也不会影响到相关2连队的相关的飞行训练。咱的空军也证实是这个链仔内面的压力不够，扣落来时阵链仔打动系统煞故样，飞行员随做处理，加在是平安无代志。相关问题目前也正在检查当中。讲到咱台湾甲法国买60只的反向2000战机，对1997年交会到今，伫台湾已经发生7起事故了。目前这反向2000的战机只剩54只，而且修理这反向2000的战机，伊的保养加这个费用呢是惊倒人，而且上届防击机的就是伊的作战能力。有专家认为讲，应该爱找别种的战机来做代替。
则是幻象2000战机发生机械故障滑落海以外，飞行员有顺利跳伞救起来。这嘛是最近空军飞行的事故内底，少数飞行员有救起来的案例。专家认为讲，这个失事会当平安返来主要原因是飞行员操作弹射座椅流程有标准，这嘛要配合司机甲战机的情形，若无风险是真大。思考整个判断，整个飞机的操作是正常的，他才有在正常情况之下拉射、弹射头柄，然后顺利弹射跳伞离开飞机，然后到海上的求生他也很落实啊，所以他没有伞衣罩领，他人跟伞分离，他都有做操纵嘛。张元定认为讲，目前空军已经伫替换新的弹射座椅，这确实会当增加飞行员的存活率。也若幻象2000的战机，马航合作是法国贵族，一只都要13亿，台湾甲法国买60只。1997年小连续送来台湾，到达差不多20多年，不过煞承载出问题。也显现出幻象战机的确可能在我们的现在的后勤补给上来说的确是有点压力过重，然后或者说是的确可能没有办法及时得到或者说在这个后勤妥善率上来讲，的确是有值得空军注意的地方。其实幻象2000伫台湾真正捌发生过6件事故。1999年，迄当阵的2个飞官跳伞有互救起来。伫2001年、甲2013年、2017年，拢有发生事故，计共有4个飞官殉职，6只战机乌有去，目前敢若剩54只。幻象战机敢会当维持战力，嘛引起大家讨论。霸方提供的这个报价太过于高昂不是我们现在所能够负担起的一个价格，所以幻象2000战机其实跟25、26年前引进的时候没有什么太大变化。但是既然我们引进了66架新的 F-16 Block 70战机的话，就必须非常认真思考幻象2000战机未来在我们中华民国空军的使用存续状况。幻象2000伫做空袭对空袭的作战、反弹攻击、甲防区外口攻击等等的任务，以目前来看，生存能力是真有限。加上维护的成本悬，之前有美国的军事杂志就建议讲，台湾会当甲幻象2000的战机卖互印度，一方面会当补贴买军事用品的成本，也若印度嘛会当扩大幻象2000的战队。不过接下来发展并无进一步证实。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早起，伫桃园杨梅的家乐福物流中心发生大火，这乌烟是冲到半天悬，几多公里外拢会当看到。加在这场火灾无造成人员的伤亡，这导火原因目前正在调查。这大火乌烟也造成空气污染，环保局监测了后，依照违反空污法，上悬会当罚到500万。厂房内底全是火，还有乌烟一直冒出来。桃园市杨梅区梅西路的家乐福物流中心14早起工厂大火，厂房全部陷入火海。警消赶到现场来拍火，好在在现场无人掉伫内底，也无人受伤。现场面积非常大大概有15500多的平方公尺。那我们获报之后，陆续加派了许多的一个水车支援。目前现场的火势在9点多已经控制住。家乐福因为仓库大火，不止中山高速公路来往的车拢有看到，连伫数公里外的桃园大园拢能清楚看到乌烟。火灾发生的第一时间，已经疏散场内100外员工。另外，导火原因在不受损的状况，还佫调查。家乐福表示，目前门市营业甲线顶买物件出货拢无受影响。因为我们还有其他的大仓可以来支援，那同时我们也会开放厂商直接送货到店。那所以有关线上的这些购物呢，我们会改由店为直接出货。那我们相信这样子的供货无虞呢，可以确保消费者的权益。监测了现场的下风处的空气品质，总挥发性有机物大概只有0.13 ppm 左右，那是相当低的。整个大环境的一个空品监测是良好到普通等级。据空中协会画面员看到，仓涂白铁的建筑已经落入去。环保局表示，业者因为管理无好，才会大火，后明显绿中甲异味污染物散布伫空气当中，以违反空污法第32条规定，告发业者会处罚新台币10万到500万。另外，也针对厂房4家沟仔做水质采样，检测结果是中性，也无重金属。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桃园最近是连续3间这工厂或者是这物流中心呢，拢来发生火灾。市长郑文灿也要求讲，针对这寡所在，就要进行总体检。有消防专家建议讲，因为这寡仓库大部分拢是搭铁厝的，而且最近这温度开始变热，若做这室内温度来升悬，有放一寡正高导火物件，万不一就会来造成这个火灾。所以这个消防设备是真重要的，特别是有一寡所在是使用无人的这自动管制系统。
统，防火的规划是更加重要。烟一直冲出来，火势是真美。桃园的家乐福物流中心暂时发生火灾，在消防人员抢救之下，火是真紧就压落来。不过桃园这几天，接连续有3间工厂的仓库发生大火，车站观音的永工化工厂房发生火灾。同一天，罗德的美福仓库嘛火烧，因为外口厂的结构是钢板甲泡棉的材质，地势火势是真好控制，到当时还未拍花。加上家乐福的大火，和消防人员是哭哭撞拢无通休喘。整个桃园的仓储物流业，那么数量很多。那我请消防局以及经发局在进行总体检，因为物品种类非常的多，那因此在防灾安检跟救灾的准备上都必须要加强。地文田是菜美福仓库拍火的情形，伊认为讲仓储业的规模大，物件嘛多，防灾规范就要较严格，会指派专案小组来督导甲演练。然而，消防专家认为讲，仓库大部分拢是铁厝，最近较好天嘛较烧热，室内温度较会压悬，所以爱甲建物用防火墙、甲防火架帮等等来画出防火区，安尼会当阻挡火炭烧的情形。火载量啊，就是里面可以燃烧的相对比较多的话，应该是要做比较好的防火区划啦。也就是说，万一哪一个部分烧起来，有那个自动防火的隔板哦。如果是纯粹无人的话，它的自动控制就要做得很好。消防设备 OK， 不代表它通风是 OK， 也不代表它温度不会上升。温度一上升，可能又还不到消防设备的侦测的温度。虽然相对人很少，可是问题是会不会有逃生不及的状况，也有可能发生。因为伫仓库内底，像在放包装纸等等，拢是属于较会导火的物件。火运成都产业工会表示，伫疫情的期间，嘛像在放酒精等等的用品，若是室内无够通风，地势温度伤过悬，便然发生火烧。若阁拄好去烧着卫生纸等等较会导火的物件，火一个手规个摊开，恐惊是真恶收煞。记者综合报道。新竹的新桃火力发电厂今早起同款发生火灾，家在真悬拢平安。这新桃电厂唔是这台电的基础，所以民众用电目前是未受到影响。不过因初步估计，因的损失大约是美金1000万。另外，台北网家加南投伫昨暗拢传出失电的消息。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失电的原因是真多，因若讲到台电的表现是比别的国家更较好。行政院长苏贞昌也要求，这电网爱加强管理，爱周知，全部拢爱做一回检讨。乌烟一直冲出来，新竹县西民营的新桃火力发电厂10时早起，那就因为遐天然气发电机故障导火，消防人员随去现场拍火，加在火势真紧就控制落来，无人员受困或者是受伤，影响差不多60万千瓦供电的能力。新桃电厂的发电量差不多占全台湾1.2%，主要供应北部的用电。然而导火发电机一台至少爱1000万的美金，实际损失的情形还阁伫调查当中。台电讲已经启用备用的机组，估计尖峰的备转用量率会降到7.23%。不过日时也有太阳光电，所以供电无问题。不过13暗时网家甲南投错要是发生停电的情形。现在你讲是毋是阿强拍来啊？讲这甲阿强无关系啦。嘿啦，这免紧张这啦。里长电话甲信息是接袂离，台北市网家何德利13暗时9点向失电，里长赶紧通报台电来修理，发现是设备dam湿，造成绝缘不良，地属保险丝扬断去，一直到暗时10点外电才来，影响差不多1000外户的居民。2/3失电，会使讲阮住了遮住几10年，毋捌安尼啦。因为讲一句话，阮嘛无法度啦。里长表示，都烦恼停电的情形会真接发生，所以伊传手电发互家己一个人住的坐伙人。因若南投13半暝11点，嘛因为设备故障失电，后面就是真不满。还有些电网韧性要加强，有些管理要在教育这一方面应该来再进一步检讨设备的这个维护老旧等等，那这个难免都会有。那我们跟很多国家比起来，其实台湾这样的故障的比例，其实在国际上表现其实是好的。经济部长王美花认为讲，甲各国来比，台电的表现算是好的，而且已经有改善。不过台北市长高文哲就批评讲，最近停电已经发生伤侪届，台电都要系统性来做检讨。
目前台北市至少有22件重大工程防限制用电，到底要安怎来解决，伊嘛是头壳摸咧烧。记者综合报道。咱若讲到南部的高空积温，因有2条线，就是红线加柑仔色这2条线，因为灯号系统出问题，这2条线是暂停营运20分钟，大约有2000名旅客受到影响。事故原因就要等后尾班车过后再来做调查。另外讲到顶礼拜5，台北捷运伫邦桥的新埔站要电扶梯向倒退路，害民众跋跋倒。都是上班上课时阵，高雄捷运因为系统发生无正常慢分，原来单车人排甲长路路，有人已经准备改坐公车，也有人赶袂赴高铁。代志发生伫14透早6点25分，红色柑仔线2线后续系统无正常，全线停驶10分钟，6点50开放。班距有长8到10分钟，按过民众发现后续好亲像也是怪怪。进站名称错误啊，然后每一班的班距都有拉长的情况。那依照我们 SOP 的话，我们列车当下会先一度停驶，然后再做进站。那等了解初步的原因，做故障排除之后呢，那我们在6点50分的时候，我们的备援系统就已经上来了。国际会市那个退票表示7点50分了后已经恢复正常，因为303大停电的时阵也造成停驶引起议论。国际表示初步判断甲进前大停电无关系，要等暗时收班了后才调查。台北捷运板南线的新埔站顶礼拜5暗时发生电梯失足意外，因为大回路无正常，互30名乘客弄做伙。14有民众将监视器画面放伫网络，是真惊人。徛伫上头前的乘客一耳巴道，摔到上下骹，为乘客抓痕，有人想要向顶面行，毋过也是跋做伙。那先抓旁边就可以依靠的地方吧。自己搭电扶梯的时候会扶手？会，我们老人家会，70多岁了要扶啊。目前发生意外的电梯已经封锁检修，也已经要求厂商将各种汽轮箱送厂检查，搁针对共型电梯的档案回路设备，马上执行专案检查。记者综合报道。所来带观众朋友来关心咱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有增加2个本土病例，其中一个是双北家庭群聚感染案所在传出来个案，另外一个是20多岁住伫家人伫咧台北的5分埔商款上班，伊的病毒率真悬，目前是找无感染源。以往6日台北市5分埔上款人真少，因为出现确诊者卡者。第2497住伫家人的20多岁女性，工作地点是伫5分埔，嘛做过1支 AZ 疫苗。13出现症状，经过快筛加 PCR 检测阳性确诊，感染源也有待厘清。他要去就医，那回来就医之后，他觉得他的症状持续，所以他也非常有警觉性的，就买了快筛剂，自己快筛是阳性，然后到医院是确诊。另外，同款也是感染源不明的双北家庭群聚，搁增加1人确诊。是即件群聚妹妹的朋友，日益叔叔控例，个案住桃园，也毋过大致注意是确诊兄妹仔，也有一个小弟，虽然目前 PCR 是阴性，也毋过2岁伊捌出现症状，研判真可能是感染源头。弟弟呢，他检验的结果 PCR 是阴性，那不过呢 ，N 抗体也是阳性，看起来比较像是家里面，先有一个传染源，然后再往。这个他的阿姨家里面这样子传。本土疫情长河，也互助疫苗意愿降低，国内第3期疫苗注射率也无到5成，只有46.63%。但市场表示，那注第3期的速度无够紧，会影响中溪国际旅游的市场。行政院长苏贞昌14日起到台大病院注第3期，注无共牌高端疫苗。拜托大家都尽量的打疫苗，增加自己保护，也保护家人，也减轻社会负担。为了方便民众注疫苗，疾管署为即日起伫官网增加疫苗注射验所地图，甲各地注疫苗验所。民众若想要透过19支持疫苗预约平台以外管道注第1日期疫苗，也是各县市随到随处注射地点，拢会当查询利用。记者综合报道。
为着要压制这房价是直直起，中央政府这回出手变较重，按算17要通过《平均地权条例》甲《不动产经纪业管理条例》修正草案，除了会限制这有袂做契约以外，甚至这业者要故意炒房价也会处罚，上悬会当罚到5000万。另外，行政院消保处甲各地头的这地政局也会继续来追查，若准这买袂出的契约无老实，也拢会照法律来甲业者处罚。消保官甲台南地政局今日接待中心稽查，为了确保民众买厝权益，行政院消保处稽查全国50间有收厝买卖契约，发现有的将减收项目中的相关费用转予消费者，也有伫交厝保留款问题动卡手，将房地总价写做房屋总价，无合规定建案达到40以上，将依法裁处。借由定型化契约条款的内容，然后真的是魔鬼藏在细节里面。购买预售屋之前，一定要审慎评估自己的财务负担能力，还有居住的一个需求，好避免造成日后购屋的一个纠纷。900万民众透明排队，去年底台南认到这个建案因为还未开始卖出现抢房潮，引起争议。为了防止有心人士调故意炒作，除了中央严查，实际登录申请，去年7月上路了后，台南有16272件申报，不过地政局稽查所发现有342件违规，其中伫东区某大楼市场交易大约40多万，有售厝实价每平刷超过60万，明显无合行情。车位的面积。它报错了，总面积错误的话，那你这个总价除以面积出来的单价就会异常的高。好，那所以这个我们发现之后呢，我们是不予揭露。好，那同时呢，我们会追究业者相关的责任。这个案最后认定是业者因为填表无细致登录错误，地政局已经建议中央对申请表格建立封贷机制。不过类似违规案件，今日台南都有900件，为了防止炒房，中央推动平均地权条例、甲不动产经纪业管理条例修正草案，实施行政法，针对受要影响交易介绍、制造热销价商等不当炒作行为，相关当处5000万罚款，有价17确定。最主要我们就要针对这预售屋跟这些相关的。红单啊等等这些转让，那这些可能构成了他不是真正他是需要房屋的人，而是在炒作。我们是要阻止炒作。原本修正草案实施的炒房关3年条款，因为引起争议来提掉，不过结果用真贵，组织力量也受够。草案也专门限制有售厝甲新建成屋换约转售等，都希望透过严格稽查甲动法等措施，会当有效阻止有心人士恶意炒作。记者综合报道。这礼拜4呢，这央行要召开利减税会议，外界也预测讲可能会调升基准利率0.125%到0.25%来控制物件起价压力。不过有真侪人是伫咧买厝贷款，若准这基准利率来调升，因认为讲这贷款的压力恐惊会愈来愈大。目前这个物件是我们副都心非常标准的2房车。现在的价值大概在1750万左右。28.5平2房，伫新北市新庄副都心2年前1500万买有售厝，今年拄交厝无偌久，已经超过1700万。这2年厝价一直冲悬，不少人买厝，共同会碰中暗过。央行传出拜4利减税会议，要成是半买到1买，后不少有1000万贷款的民众才袂消。我是只有还利息，没有还本金，要7、8千哦。我半码就好了啦，这样负担才不会那么重啊。每个月啊，大概4万多块吧。自身的话，大家会吃不消，薪水都没有涨。来算贷款利息，那1700万准备自备款2成340万，剩1360万。那30年贷款成熟进程利率差不多是1.325%，每个月本金加利息，一个月到45800块。那个成熟半买0.125%，会提悬差不多是1.45%，每个月本利到差不多46860块，每年负担增加12710块，成熟买0.25%，利率会估1.575%，每个月本利47900块，每年负担增加25200块。央行这样的一个升息虽然是半码或1码，但以它整体年度的一个负担来讲，确实也是会有个10000把块的压力存在。学者也预测3月袂升利息，因为国内物价压力无亲像欧美各国遐尼大，而且美国联准会也还袂升利息。如果等美国公布了后，咱才会升利息。美国的通膨的情况是更严重，它的升息幅度超过2码，
我们台湾跟进的这个脚步就会很快，非常有可能在上半年就会跟进。学者表示，生理小变数要看俄乌战事，若继续扩大，也可能提前。不过选择伫6月半8到7月几率是上大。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这罗西亚入侵乌克兰的战争。第13有风声讲，这罗西亚的军队去空袭乌克兰西部的军事基地，而且这个所在是离北约成员国波兰只有25公里远。目前已经造成35个人死亡，134人受伤。那在对地面攻击，这罗西亚军队也把黑海围起来，想要把这个乌克兰的海上贸易切断。因为讲到这两个国家目前是要进行这第4回谈判，因为谈判时间是伫咧今仔日台湾时间下晡4点多，用视讯的会议方式进行。罗西亚军方发动空袭，轰炸乌克兰西部阿克利夫军事基地，造成35个人死亡，100多个人受伤。受到攻击的针头离波兰边境敢若有25公里，是乌克兰西部上大的军事训练场，也阁有设国际维和中心。Нанесен удар по учебным центрам вооруженных сил Украины, населенном пункте Старичи и на военном полигоне Яворовский. На данных объектах киевским режимом были развернуты пункт подготовки и боевого слаживания иностранных наемников перед отправкой в районы боевых действий против российских военнослужащих. 发生伫咧13的这个攻击，是罗西亚入侵的行动以来，伫咧上西边的地区发动攻击，这嘛是上我北约成员国领土的一届。Or là, nous sommes devant un mur, une logique de siège qui risque de durer longtemps, si bien que devant cette situation, je pense que le pire est encore devant nous. 因为罗西亚的军队唔但为内陆攻击，今嘛试行水路封锁沿海。英国国防部的推特指出，罗西亚军队已经封锁乌海，要来阻断乌克兰甲国际海上贸易。进前，罗西亚伫阿索海要进行一届两车的登陆，无排除刷来这几礼拜可能会有类似的行动。乌克兰伫海边甲内陆已经防包围的情形之下，总统泽连斯基佫一届发声，呼吁北约组织要塞紧航区，若无后一个受到攻击的，就是北约的领土。І зараз я повторюю знову, якщо ви не закриєте наше небо, то це лише питання часу, коли російські ракети впадуть вже на вашу територію, на територію НАТО, на домівки громадян країн НАТО. 罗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进入第19天，双方持续咧谈判。克里姆林宫嘛证实，第4届谈判会伫咧台湾时间14下晡的4点半，会以视讯开会方式来进行。格林斯基表示，乌克兰代表团的任务，就是要促成甲罗西亚总统普丁的对话，希望会当透过直接的对话，让战争赶紧结束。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乌克兰的警方表示，有一位美国记者去互罗西亚的军队弹死，是战争以来头一位伫战争当中死亡的外国记者。50岁美国记者布兰特雷诺伫伊尔平报道乌克兰百姓走离战火情况，遭到俄军开枪弹死。甲伊同齐伫现场，也毋过幸运逃过一劫的另外一名美国记者艾雷顿多是受伤送医。We're going to film other refugees leaving, and we got into a car. Somebody offered to take us to the other bridge, and we crossed a checkpoint, and they start shooting at us. So the driver turned around, and they kept shooting. It's two of us. My friend is Renault, and he's been shot and left behind. I saw him being shot in the neck. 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对此表示，俄罗斯攻击平民病院、宗教场所，也个攻击记者。美国甲朋友将会互俄罗斯付出代价。伫雷诺死亡无过2礼拜之前，乌克兰摄影记者耶尼夫斯卡摩伫俄军攻击电视塔中不幸死亡。几天了后，一位伫乌克兰报道战事的英国记者互炮火攻击受伤。This is obviously shocking and horrifying. I will be consulting with my colleagues, we'll be consulting with the Ukrainians to determine how this happened and then to measure and execute appropriate consequences as a result of it. 雷诺身上其中一个证件是《纽约时报》记者证，互人叫是伊是《纽约时报》记者，也毋过《纽约时报》声明，听讲雷诺死亡的消息，互人真悲伤。也毋过雷诺伫乌克兰并毋是为《纽约时报》工作，《纽约时报》报道指出，雷诺即马是为《时代》杂志的电视甲电影部门工作，制作世界各地难民现访的节目。也毋过伊最后一摆为《纽约时报》报道新
新闻是2015年，这条记者证实句话，时代杂志声明，身为得奖的影片制作人甲记者雷诺，定甲伊的小弟克雷格同齐报道世界各地上艰难的故事。失去雷诺，互人感觉真艰苦。雷诺过去捌前往阿富汗、伊拉克甲海地采访报道。2014年，伊探讨芝加哥心理障碍学生教育的纪录片《最后希望》，得到美国广播电视文化成就的皮博迪奖。公司新闻黄训练编译。伫咧伊拉克北部的库德族自治区艾比尔，第一摆去互伊朗的飞弹攻击，造成2个人受伤。伊朗革命卫队表示，攻击的目的是要保护以色列。不过，库德族政府认为艾比尔无以色列设施，伊朗的目标是要拍美国的领事馆。呀Allah，我叫！爆炸带来强烈火光甲声音，互民众惊甲大声叫。伊拉克北部库德族自治区首府艾比尔，礼拜二透早突然互伊朗的导弹袭击，当地美国领事馆附近区域，包括民间厝车辆，也有一间电视台，拢互炮火影响，有2个人不幸受伤。كهات هنا مزرعة كانت تنشر رمبة شجرة جورهات السيارة كم راس قاعات زاو ما مكانها متقي 受伤名单无美国政权，伊朗革命卫队迄天就证实跨境攻击，也毋过讲目标是以色列的战略中心，目的是要保护伊军伫叙利亚境内杀害2名革命卫队成员。حوالی ساعت 1:20 دقیقه بامداد امروز پاسداران انقلاب اسلامی 2 مرکز جاسوسی رژیم صهیونیستی را در اربیل عراق موشکباران کرد. 也毋过，库德族政府宣布，艾比尔无以色列据点，伊朗发射的12粒导弹，瞄准的是当地美国领事馆。华府随后谴责伊朗启动伊朗甲西方国家进前真无简单出现进展的核协议谈判。顶礼拜因为俄罗斯要求，煞再度喊停，即马加上攻击事件，美伊2国情势恐惊再度升级。附近的印度甲巴基斯坦也有代志。印度伫当地时间初9误射1粒导弹，落伫巴基斯坦东部境内，虽然无人伤亡，也毋过巴国控诉印度机动飞机飞行甲民众安全已经提出强烈抗议。印度国防部是伫11表示，军方例行维护的时阵发生技术故障，才造成这件两公事件。公司新闻齐婉良编译。讲到战争的影响是会一直来，咱台湾千万唔通挂无事牌。乌克兰的副总理费多伦夫捌点名咱台湾的企业花式阿苏斯，还有阿苏斯就要退出到罗西亚市场。阿苏斯伫今日暗头推特顶头发文表示，已经对这个罗西亚市场已经停止出货了，而且因也强调会捐3000万来协助乌克兰的救灾。讲到咱台湾受到这罗西亚拍乌克兰的影响，全世界石油拢伫咧起价，但国内救援汽油也已经起到33块1啦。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起的部分有一半已经吸收，这汽油起价也连带影响到加速也起价。王美花也讲，这加速的禁止起价已经到4月，而且咱台湾甲罗西亚天然气的契约也已经到期了，会另外找其他的替代能源。GDP 的影响会是0.37。俄乌战事对国内经济冲击，国发会主席姜明显表示影响有限。进口俄罗斯货品部分主要是土炭、天然气、甲铁或者是化学品钢。去年进口金额差不多50亿美金，占进口总值1.3%。为乌克兰进口木材、天然气、环卫甲稀有气体氖气差不多1.7亿，出口到2国的商品更较低，出口总值不到1%。那乌克兰它现在断供全球过半数以上的奶气，会不会影响到台湾的整个晶片的出产？那厂商目前在国内的库存其实都充足。2014的克里米亚战争的时候，他们其实也有去分散相关的来源。今年7月，财政部配合行政机动调整大宗物资税率，其中黄豆啊、麦啊、番麦取消营业税，麦达、龟苓粉、餡头甲牛肉进口关税减半，优惠税率至到4月底，外界烦恼优惠若取消，恐惊冲击物价。降低关税的种类，或者是说我们要去延长这个时间，只要行政院这边决定盘点以后需要配合做调整，我们财政部会马上来进行相关的配套措施。最近物价起正凶，尤其价能介绍是3日来升悬 ，CPI 年增率起将近3成。面对智慧计算物价，主计长朱哲明所回应，家己买到的能一盒是55块，对物价真值明显无同，不过也承认有数字性通货膨胀。事实上，停滞性通膨现在
没发生，并不是代表未来一定不会发生。对，所以我们必须严阵以待。主计总处表示，预计起10%，有个 GDP 降0.1个百分点。不过为压制通货膨胀压力，95无缘每公升超过32块半，中油会吸收50%起幅度。另外，天然气到4月拢未过起价，创15个月史上上长无起价纪录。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头一批新制度的教调教单也进行到第10天的课程咯。这回重点是甲射击也叫缩影两大项目结合，互警官困伫咧靶场内面模拟战场的环境。一下令教调员专心射击，实施龙5K2步枪时段射击。新制教调第10天进入后半段训练课程，秉持战争伫倒位拍部队伫倒位训练的原则，今摆教调将射击甲素营两大项目结合，伫靶场内宿营，教调员的生活也大公开。移动野战式无人机只要3个人用45分钟就当驾驶完成，上载提供120人出席，水道头的特殊设计也可以当避免和烧水烫着伤。它可以持续作业达120人次。我们视实际状况，如果水量不足的话，随时采取补水的措施。打开水袋，通知完后将水袋加入。将水加入。野战训练的用餐除了定看的烤牛，即马也有烧烫烫的饭菜当食。家庭式的餐鸭肉免开火、免用电，只要15分钟自动加热，分量会当互教调员食的饱。另外配合训练课程现场也驾驶照明设备。国防强调，新制教调注重实战化训练，教调员亲身体验了后表示，对于战略提升有帮助，尤其强化机内的部分。也毋过，将参谋总长李喜平无看好后备改革，后备部队敢会当变成战略有疑问。我们所说的招援，因为比较生疏，那我们的训练的时间跟训练的弹药确实也比较长，也比较多。今年会在前3季做完了之后，第4季我们会做一个通盘的检讨。俄乌冲突引起国内讨论，役期敢是延长。内政部长徐国勇10时表态支持，伊表示国家会当继续存在做兵1年算啥物？对此，国防部回应已经编组建议讨论，也过目前也无结论，也未有时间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顶礼拜5，台中一中发生音乐老师甲学生囡仔对呛的情形，冤家情形去互学生翕落来抛上网络。学校表示讲会起冤家主要原因是学生这报告内容无伫老师的指定范围内，而且这位音乐老师也愿意教这个学生来会习的。也那学校会表示，这个部分呢也讲明仔载邀请专家都讨论进一步调查。学生甲老师吵袂煞，过程我互其他学生翕落来放伫网络，引起外界讨论。学校经过甲学生、老师沟通调查原因，学校表示，老师是因为学生伫报告的时阵直接读课文，一时之间才情绪失控。老师对于他自己的情绪控管，他也觉得非常的抱歉。他们认为他们觉得这个千王歌，他们觉得有兴趣，他们觉得这里面应该是可以让他们好好来收集资料来研究。学校经理代志经过表示，老师有明确要求学生针对其中一个部分做40分以内报告。不过老师先检查发现报告当中有关南北管的内容，不是事先规划内容，所以删掉无符合进度的部分。学生表示，对准备的报告被删除大部分感觉真委屈，只好读课文。台中市教育局表示，师生双方拢需要协助。师生之间彼此他应该要有一个相互的一种互相的尊重。那学生学习用3C，我是支持的。但是不能乱录影、乱播上网。对学生无向学校反映，煞直接将影片放去网络。虽然台中市法制局表示，教室是公开场所，师生行为也是公开举动，容许学生无干涉妨害秘密。不过律师认为，老师伫课堂也是有权利做规范。课堂空间的管理者是老师。老师基于管理者的身份，因为录音录影足以影响老师的教学，影响到其他学生的上课，是可以要求学生停止录音录影。在这时候，学生如果拒绝，可能反而是学生会有违反侵权的情况。律师表示，老师的上课内容是受著作权法保护，录影进前爱摕到同意，而且空间管理者也有权利适当规范。学校会伫15开校事会议，做进一步的调查了解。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台北市有一间 Happy21健身房，去年12月底无张电刷熊熊关起来，消费者买真侪课程拢无法度退钱，连教练也领无薪水。市政府要求业者出面说明，不过业者却拢闭起来。目前市政府也先开3张罚单，间罚6万2。蔡家人宣传健身主打1对1小班团体培养运动习惯的哈比团体馆专业健身房，去年12月无有经停业，位伫台北市大安区2楼的健身教室，再经无人啊，消费者无法度继续上课，也无法度退费。根据北市法务局统计，目前全国有提出申诉的有21位消费者，其中伫台北市都有8人。教练有跟我说，就是这家健身房后续会恶性倒闭。这我上了12堂课，教练帮我算完是还要退我37920元。健身房突然关门无营业，消费者平均损失4至5万。伫健身房做教练的也受害，领不到薪水。不确定拿不拿得到薪水，但是又一方面就是只能继续帮学生继续完成，就只有6位提出告诉这样子。那6位的话，大概金额大概30到40万。北市劳动局目前已经收到4件劳资争议事件申诉，包括资方欠工资、无出席劳资调解会定，市府要厘清有偌侪人受害，请业者出面说明。因过业者继续无反应，决定对业者以违反消费者保护法、劳动基准法甲劳资争议处理法开出3张罚单，拢总是6万2千块。目前市政府已经有开罚了，那如果说业者后续没有缴纳罚款的话，我们就会将这些罚锾的这些罚单移送给强制执行。那到时候有相关衍生的强制执行的相关费用，也都会请执行处这边来后续跟业者来追偿。记者试着联络健身房，也无法度处理联系甲回应。消保官表示，消费者以录卡方式买课的，会当核询发卡银行，暂时提起证据缴款赔付申请。现金买课人会当向法院申请合法支付命令，保障自身权益。记者综合报道。有一群关注民族运动者为着要抗击传统冷血画室办法摆渡私有地，因伫咧凯道甲28公园附近打平啊抗议，已经超过1800公路。因为行动也引起真侪人敢收听。不过，伫今仔日束缚规定警察为条例，是因为公部局要甲因的平啊拆掉。关注民运动者表示，会继续抗争，袂安尼就来放弃。将宝贝内面的物件搬出来，一件一件做整理。另一边是大量警力加环保局人员在台边。14之间，台北市政府准备要拆除原棍团体的原转小教室。我人在这里，除非你把我弄死，除非你把我抓到监狱，我们不可能离开啦。关注民众运动人士办爱甲南部抗击传统冷血画室办法摆渡私有地。2017年伫凯道成立凯道部落甲原住民转型正义小教室，后来互警察赶到捷运台大病院站门口，上尾耍来28公园内底。3月初因收到台北市公部局的公文，要求拆除无会代为处理。如果您没有清，我们就会把它整理好，帮你整理。是，没有，我们会自己清，我怕你们弄坏我们的东西。台北市政府过去以随意放物件伫公园等理由，捌对原转小教室做出3摆处分，总共开罚7200块。官民团体提起行政诉讼，1审胜诉，但是2审败诉确定。在公园里面，我们也设有自由讲台相关的这个布设，也欢迎大家利用我们的既有的设施来发表自己的言论自由。我们站在这个地方继续的说，台湾的公平正义在哪里？可是却要用那么多的警力，要将这个声音、将我们的言论打压下来。官民团体踮伫台北市凯道甲28公园附近，已经打赢超过1800公。因这期市政府并无权力强制拆除布平，嘛讲袂简单就来离开，会继续伫附近用其他方式来表达诉求。记者郭文章随台北报道。台北五戏馆最近有一个新的特点，或做同思念成影，甲馆内收藏的4000多件皮胶戏选50件出来展览。这款物件真罕见，带观众朋友做回来欣赏。戏台下的观众透过光影看布棚后壁的红仔演出，这是古早的皮胶戏。台北五戏馆甲大家较知影的传说，对观众内底讲出来展览。我们选择是一个大家最耳熟能详的一个起源故事去。像是汉武帝他思念李夫人，它就是一个皮影的起源传说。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思念的情感，去引发大家对于皮影的共鸣。
王希冠表示，观众有事情挂件对清代后期留落来，用李皮制作的红仔，特色是寸尺较细身，以古分明为主，嘴唇细顶顶，民众会当挖进来看，了解红仔的雕刻、纹路、历史，而且正面甲后壁两面拢看得到。其实在这次的展件，我们希望它透过一个两面性，观众他可以看到，原来皮影的正面它是长这个样子，来到背面就可以看到说，其实它又原来演师他们在操作的时候，后面是长这个样子。这届的展览分做4个区域，五戏馆精选850件保存较完整的馆藏，互民众更较了解皮胶戏的起头样式、情境这项强要戏团的表演技术。展览会持续到10月底。记者陈阿伯李玉凯台北报道。国家人权博物馆的移动人权特展目前来到家己，透过放送移工人权的纪录片，希望咱的社会就要了解到，但对移工的人权也有真侪欠点的所在。纪录片团队去到越南，访问移工阮国辉的家属。阮国辉5年前伫台湾互警察开成大事，这出用阮国辉事件做起头的纪录片，后来参加国家人权博物馆移动人权特展的民众看煞有加深的感受。有一点残忍。为什么？因为我看到那个已经被开枪，然后没有马上做急救，然后把那个人让他就躺在那边。这是一个制度面的问题，我觉得说我们的政府应该痛下决心去探讨面对制度面的一个更加的合理化。除了有阮国辉事件，纪录片内底阁有其他因为公安事件或者是意外失去性命的移工。导演表示，社会对移工的偏见若无解除，什么制度拢是表面工课。我们要不要真诚的来面对这件事，还是永远在谈一些表面的东西？然后法令制度啊改善也没有真的改，或者说你真的有法令，人的部分人的心态没有改的话，那其实也没有用，悲剧还是会一直发生的。国家人权博物馆举办的移动人权特展，最后一场来到家己市的桃山人文馆放送纪录片，希望社会透过导演的记录。了解移工目前面对的问题，甲需要重视的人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只要是甲台剧相关的公司，台剧台拢会甲恁支持。对2010年开始的影音作品活动，台剧有影，计共有收6出的影视作品。今仔日台剧台特别拣3出无同款的题材电影，伫咧电影院内面放送。3月19暗时9点，也邀请观众朋友准94台公司台剧台咱做回来欣赏。来想清楚啦，咱家画这个吼是啥物哦，你用不知影。金钟影帝440演少年警察，安怎伫咧理想甲工课现实掠到平衡？演老教警察的第一位是真配合伊的演技，真正配合伊的演出，佮伊的迄敬业精神，伊会沉伫伊内底角色。其实我嘛共款啦，所以阮一小拄着演戏的时候，阮就撞击啊！电影当中也写到了很多他们的行话。我想要的是设计一个很自然的语言的状态的环境，让他们去演出自然的当下。除了唱声，也有翕妈妈甲查某囝面对坎坷运命、延续亲情的这番、迄番。妈，无你甲爸是安怎熟悉？会当拍5天。有4天伫咧鼓山岛顶悬拍，有1天伫咧台湾宜兰遐拍。也有这出翁某牵手一世人，安怎伫人生后半段表达爱的阿英罗曼史。伊有讲过，伊真正爱我，到底有我？你失去一个东西之后，你才会觉得说，我好像很多话要告诉他，很多遗憾。你如果愿意去面对。你才会真的放下。演戏演到点啊，1架以上啊！今日这出里哦，我上欢喜，就是头到尾唔免背台词。今年真欢喜吼，这么少年的剧组，这其实是为咱这个台语台的储备人才，阮会继续落去。公司台剧台2020年家己影视品牌台剧有影的作品1400万定选6出作品，包括去年播出的3出电视电影，和3月19暗时9点开始要伫咧台剧台播送的这3出戏剧底片，希望继续替台剧影视产业增加更较侪能量。记者阿敏真正派文台北报道。
纽西兰的导演丁康平的作品《天山记》搁在扬名国际，13日间伫咧英国和美国拢共摕到这个最佳影片，还有最佳导演这两个奖项。而且伫咧会场当中，真侪人对目前这个战争的状况来挺恶起来。有英国奥斯卡之称的英国影剧学院电影奖巴福塔13举行实体颁奖典礼，太空科幻片《山区》就为11项提过的技术性奖项。纽西兰导演郑康平的《天山记》以压制手法表达竞技的爱欲，得到最佳影片甲最佳导演两项大奖。Jane, we're all standing on your shoulders tonight. You are a visionary who's trailblazed through the last 30 years of cinema, with stories about the silenced, the underrepresented, and the misunderstood. 郑康平正做英国影剧学院奖75年历史当中第3回女性最佳导演，不过无亲身来领奖，因为人伫美国西岸的洛杉矶参加美国影评人大奖颁奖典礼，佮一摆以《天山记》摕最佳影片甲导演双料大奖。伊前一天佮摕美国导演工会最佳影片，来拼月底奥斯卡金像奖的胜算是愈来愈悬。长期为女性弱势发声，讲家己即马已经是影坛女性运动的阿嬷级人物。Thank you, Critics' Choice. And it's absolutely stunning to be here tonight amongst so many incredible women. And you know, Serena and Venus, you are such marvels. However, you do not play against the guys like I have to. 天山记当中表现精湛的男主角班奈迪克·康伯拜区，伫英美两地影帝之争拢败予王者理查当中，因棒球女将威廉斯姐妹爸爸威尔史密斯，伊伫伦敦表态支持乌克兰，希望参加政府鼓励收容乌克兰难民的计划。We have to actually make great strides to continue to put pressure on our government over the refugee issue, which is happening. The wheels are turning that. Do what we can to house refugees. I'm also doing what I can to do that, and also donate as much as we can. I proudly stand with my fellow Ukrainians. 颁奖台顶也出现真侪支持乌克兰的声音。影评人大奖得到终身成就奖的查甫明星比利·克里斯托，讲家己阿嬷辈都来自基辅甲奥德萨，因都伫大肚山到美国脱离目前家族的烦恼，正做支持家己伫演艺路拍拼，甲即马上大动力，也盼望乌克兰有烦恼一天。公司新闻是非常平息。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别人到新竹是对18度到29度，苗栗到云林对17度到30度，嘉义到屏东对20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9度到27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5度到26度，还有未来3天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咱明仔载暗时1点再相会。